儿童过敏性咳嗽可以做这个检查，家长要记清楚了。当孩子咳嗽时间超过4周，也就是1个月以上的时间呢，而且以干咳为主，特别是在夜间或者是晨起，或者是剧烈运动跑动以后啊，这咳嗽呢有加重的这个表现，用了一些止咳化痰药呢，或者消炎药之后呢，没有多大的效果的情况下呢，可以检查是不是有过敏的病史，比如一些过敏性的鼻炎、湿疹，或者小的时候一些肠道的过敏反应等。如果有这种病史，那就要高度怀疑是不是过敏性咳嗽。建议家长呢带孩子做一些肺功能啊，或者是支气管激发试验啊。如果确诊是过敏性咳嗽引起的，可以在专业医生的指导下呢进行治疗。作为一个中医儿科大夫，我们在临床里面用一些中药，包括一些中医结合的治疗方法，往往都是非常不错的。所以家长遇到孩子咳嗽的问题，不要害怕啊，及时的去诊断，精准的诊断之后对症处理就好了。